您看，哦，这不是那个街头采访吗？我们栏目组最近变穷了吗？现在画的这么简了，啊，跟以前的完全就不一样了。那既然我们都来到了这个地方，你们也找到我，那就大发慈悲，带你们去看一个好玩的东西，奇妙的地方。走吧。拉开这个门，就看到一个新的世界。里面黑啊，小心点。小心的。好了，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舞台了，这是他们第一个舞台的那个布景，非常的闪亮。你看，这边有椅子，上面摆满了荧光棒。哎，那荧光这个荧光棒是中控的。对，他们特别喜欢看我们的舞台。这个荧光棒先生，你刚刚是不是特别的激动，所以说导致了你落了下来？是这个样子。这些荧光棒先生陪我们，昨天陪我们到凌晨，非常的爱我们，非常的喜欢我们，包括上面的摄像机先生。你好，摄像机。请问你对拍摄这次《少年 on fire》有什么感想？有点困，一直开热机。也是。能坚持这么久不闭，我是真佩服。我们其实在这个地方也是看得差不多了，去展一展我们的那个这个东西，就是我们的双人舞台的道具，十分的庞大。那么这个礼物盒里面装的是什么？礼物盒里面装的是有人吗？给我瞄一个。装的是一个静物，阿飘，它不会动。应该是空气啊，说不定还有点灰尘哦。空气，差不多了，走吧，我们去让其他人再带大家介绍一下其他的地方。走吧，我们进去。Hello， 你好。好吧，哇，行行，你看我们的栏目组是不是特别熟悉？哦，要倒了。你看这个东西是不是特别熟悉？这不是那个吗？对啊，懂了一切。介绍一下。所以我是有辣条吗？辣条，没有辣条，我也想要辣条。你们发现他们的标都画得更简陋了。往事不要再提。要干嘛呀？去介绍一下后台呀、啊，或者是什么去跟大家介绍一下这次。少年花园准备的东西，那就交给你们了。带领两位去介绍后台吧。因为我们走向这是后台吗？这是你肯定可以去随便逛了，想带他们介绍啥就介绍啥。我走了，我们先走了，走吧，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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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再见，不至于把我的。把我的这个拿走。再见。怕我没有机会。不一点吗？一会儿见，一会儿见。我们肯定聊，肯定聊，这不聊是不行，对不对？怕我没有机会跟我的灵师说再见。哦，原来无恙。哦，怎么又来？好久不见。你们弄完了，让我把这个给你了。看你们了。啊？看你们了。看你们了。我们要把这个交给你们，交给你们。哎呀，交接什么？看什么？看吃东西才是王道。吃东西，吃。我觉得旁边不是还有什么吗？小宋。哎，有没有这个图书馆那个地形图？给我拿一份过来，我就坐这里面找一下。啊，有地形图。就一条线，让我看吧，林哥。这儿。休息间，厕所，厕所的这旁边呢是工作人员的休息间，这是工作人员的休息间，然后这是总控室，就是老板坐这儿可以看我们在舞台上的表现。然后这儿呢，这两个房间呢是，舞蹈团队的休息室，然后这个房间呢是更衣室，这个房间是换装的，更衣室化妆的 ，PP 室，对 ，PP 室拍照的，
然后这呢是楼梯，楼梯下到一楼啊，看这是楼梯啊。啊，先从这边走，然后再从这边走，然后继续，懂了吗？走吧，去参观一下。拜拜，再给我两个。但这个是很好吃。我也想要。OK， 就带你去参观。好，众所周知啊，我们这个舞台呢花了很多很多钱，比如特别高级，像这些呢都是，顶配饰，就是所有奢侈品都在这儿。管家，这是我们管家。都已经可以看出为什么花了很多钱。可是为什么花了很多钱？是思考吗？上台了紧张吗？我还没上台呢。没上台。哇，死了！到了。必然的。再加一个。毕加索，毕加索。好看，好看。走吧，走吧，快走吧，快走吧。我往这边走。哦，嘉宾休息室。不是，这什么嘉宾？是玩具总动员。对。二休息室，就里面有很多玩具啊啥的。就先不参观这个。对对。然后可以看到这些照片呢，都是拍卖回来的，是花了大价钱。然后这儿有血，几百万，看吧，这儿有血。春秋战国时期，春秋战国。然后这幅画呢，就描写了当时的一个场景啊。清明上河图。什么鬼啊？就当时的一个场景，可以发现啊，两军对峙，在一个很宽阔的平原上，然后可以看到啊，这些都是古董啊。对。是什么？这叫什么？它叫绿黑凤凰。绿黑凤凰。这个叫。黑黑凤凰，这个叫红黑凤凰，红黑有害，这叫蓝黑回收，蓝黑回收，哇哇哇，这就高级了，这呢是叫观星图，可以看到很多的星星，但是它跟其他星星都不一样，然后呢，这个是那个1234567891011，这叫。十一芒星，对，然后有，整个星系围绕着十一芒星啊，这样的一幅图。对，而作者呢是这个，金城星。对。咋又来了？过了一万，又见面了。相遇一万次。然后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取款机。你按它就嘣往下掉钱，就是这个，它就会往下掉金砖，对，一块一块的砸你，你就噔噔噔 ，yes， 对，哦，然后我这个先说这个，这个呢是红外线啊，就是如果不是我们这里的人，你跨过去它会滴滴滴滴滴，然后金砖就开始嘣嘣嘣砸你，对，所以不是我们的人，你跨这个要这样跨，糟了，泄露秘密了，卡掉。你得这样走，这呢都是技术部门，大家不用管，这是我们的小兵作战间。好，整体就是这样。张哥、马哥，接住。来 ，Oh my God， 是谁？的心啊！扔过来的东西啊。这什么？好可爱，真是太可爱了。这描边真有技术，这真是大师的杰作。这红杯，天梯的红杯好强。马哥，快观赏一下。哇哦！来，马哥，我们来找采访吧。这是那个玩意儿吗？哦，好像真的。这东西什么？一次一次。哦，是的呢。之前都是有牌的，是吗？对啊，之前怎么说它是个纸板？哎，这个越来越厉害，你看这个说呢，我们这叫环保啊，环保啊，叫废物利用，这个一看就是一个通告单，好厉害，看到了吗？这通告单真有意思，可以，不错不错，好强啊，这谁画的？一看就美术设计。哎，这个之前我印象最深的还是那个采访只有钱的那个。
你是叫什么来着？叫马尔盖。哦，马尔盖。你叫什么来着？我叫什么来着？我叫巨大富贵。你叫什么？巨大富贵。叫什么？巨大富贵。哦，记不住名字，不用记名字。看到今天带这花感觉？那太棒了，第一次种花，我想开了。我水能让我淹下去。我觉得种花还挺开心的，第一次，太开心了，第一次种花呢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张哥自己的头发，你们知道吗？是张哥自己的头发。对呀、啊，我真是敬业。英英没错，还是绿的。别这样动。太开心了，我们来一段成长历史吧。第一个，我要长大，我要从小到大的一生。我是不是先得蹲一下？必须的。麻烦记得给我浇水啊！这不来了吗？真浇啊！好，蹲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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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水多了，水多了。施点肥，施点肥。除除虫，摘摘草，捡捡叶子，差不多了，赶紧上来。我想开了。长得还可以，长得还可以，还有面色红润，哎，可以可以。干嘛放屁了是吗？又放了一个。这是阳光马哥。啊，那我是不是要？不。马哥为什么要打我呀？不应该打那边。第一次见有人打向日葵了。我是无敌的无敌的小可爱，有时很乖乖，有时有点坏。馋了，馋了，我不要被馋。好灵性，是不是捏着双头的那、这个？哦，进化的。哪里来的双头？马哥跟我一起吧，做花。我。我操，好厉害！这玩意儿是不是要找下一个呀、啊？不下一个，不过吧，这个精湛的东西一定要让他亲眼见到，我们去找他吧。我想好了，走走吧，马哥。好，到哪？这双鞋是要纹的吗？那个。可以啊。毒气的吗？马哥快走，倒立。谁在我鞋里推的东西？是你吗？什么？这东西，我们坐下说吧。这因为这东西来历特别的，也不知道能不能跟你讲。就是这东西，是我们公司我们当时拍的一个比这个舞台还贵的东西。什么意思？这舞台不是花了很多钱吗？这个，但是这个东西比舞台还花钱，拍这个，就这个，也不是这个吧？就是它是只是其中的一个部分。它的标志，因为当时做了很精致的一个牌子，跟这个差不多吧。先听我讲，我们那个节目它有那种，我们当时还去了澳门，还是澳门？那不能，那次我们还出去办了，搞了婚姻证了，真的？必然啊，只是这些物料没发得出来，因为就觉得物料太多了，我就一个个发，其他都还是留着。真的？真的。骗你干嘛？怎么有点不信？不可能吧，我们当时真的玩得特别开心，我们有一个月都在拍景，所以持续还去了一个地方，我是觉得特别好玩。真的吗？那地方在那个洛杉矶，我当时还去看湖人打球了。还
还是有点不行。待会我也去看湖人打球。真的，湖人打球，你说一下细节。当时詹姆斯当时拿了有38分左右，然后戴维斯当时拿了有20多分。细节就是我们坐的不是前排，因为前排太贵了来不及，我们坐比较后排的位置。真的，然后我还要了一双詹姆斯的亲签，太好了吧。然后还有那个，我们当时不是拍了一个吃东西的物料，买了什么澳洲大龙虾、石斑鱼，还有金枪鱼，还有呢大闸蟹，还有什么帝王蟹。那个买了有50只澳洲大龙，50只澳洲大龙虾。你吃了多少？一只没吃。为啥没吃？不能吃。为什么呢？我们就是当着要忌口，所以节目组特别关心我们，就买了50只澳洲大龙虾摆在我们面前，不让我们吃。这其实也是我们平时的伙食的了，平时都有在吃澳洲大龙虾这种东西，因为你也知道嘛，钱这个东西不是问题的。有时间你也可以去看一下，就是在 TM 家族那个 B 站那个号也有。有吗？有，当时你们发东西也不是发在上面吗？就挺好看的。那我一定去看一下你们的。真的，那个大龙虾真的特别。非洲大龙虾。非洲大龙虾。澳洲大龙虾。OK， 好。